你是想让他们俩多待片刻，是吗？嗯，哪怕只有片刻。但我这个阵撑不了多久。兄台可知，你陪在他身边10余载，已经折损了他的寿命。10余载，你竟然陪了我10余载！三郎，这是真的吗？若是你还要留在人间，即使害了他，也会让你自己无处可归。自然，是去还是留，
无以无名，引忘川。夫人，他是为了让你过得更好。我知道，他只想让我安心。你笑什么？救了一个人，你似乎对这个结果不大满意啊？这个结果，早在15年前，便种下了让人无法满意的种子。你好像对这种事儿感触颇深啊。不过是上过战场，见过在战场离开的太多人，不是所有人都有这份幸运，能够飞升成仙。我不知今日这般劝他是对是错，是好是坏，但若日后待我有了亲人、爱人，若我离开，我心里最希望的定是他们能快些忘记我，因为以前都是虚妄，只有以后才能称作生活。本期只有现在才能称作为生活。你说的也对，没想到之前觉得你生性凉薄，该帮忙的时候你还是愿意帮的。我只是想帮你罢了。回吧。你是怎么掉下去的？你不会扑水吗？我会，我也不会啊。他是想办法。你不会扑水，怎么坐在水边啊？豁出去了。
哇！哎呀，哎呀，哪有薅头发救人的？啊！哪有就这么走路就掉到水里去的？那我掉都掉了，你还能怪我呀？那我怪谁？你不是怕水吗？你还救我？最后一次了，我已经变成人了，我该走了，不伺候你。啊！哎，怎么我又变回来了？你变成什么？可恶！你笑什么？你不也是落汤鸡吗？别动！放肆！小人真的是亲眼所见呐！确有此事。哎呦，小人纵有10个胆子也不敢欺瞒公子啊！我那弟妹前几日还疯疯癫癫，这2日恢复的与旁人别无两样。那夜的神迹确是我亲眼所见，方圆几里都见到异处的光芒。那仙人还将携带的家禽变成了美人，然后又让那美人变成了家禽呐！有点意思啊。你先下去吧。是。哎，小辫儿，哎，你把那人带回来，看看他有什么能耐。是，快去快去。再帮我按2下。太奇怪了。为什么变不回去呢？那天晚上明明都变成功了，这2天的灵力也恢复的差不多，怎么就变不回去呢？哎呀！哎，你从今天早上开始就抱着这块破布，在干嘛呢？我在给你改衣服啊，为你变回人形做准备。我那些衣服都太大了，你穿着不合身。改得这么丑，我才不穿呢。你会的。你这折腾了1上午了，不饿吗？饿呀。等着啊。哎，我还没问过你呢。你说你一个凡人，也没有个灵力，却能算出天机，又懂得如此多的稀奇阵法，你到底是什么人啊？好人。要我看，你就是个怪人。你这脾气也怪，行为举止也怪。你看看我这个样子，会说话，还能变成人。哎，你说你既不好奇又不害怕，还把我养在家里，难道你都已经算出我的身份来了？占卜算卦不是什么好本领，我也不愿意干这样的事儿。我不问你啊，只是我不想问罢。缘起相聚，缘灭离散，多问无益。你我只需知道彼此无害便可。你莫不是天上哪个仙君座下的倒霉弟子，下凡来历劫的吧？没有别的意思，我只想证明啊，我不是什么仙君座下的倒霉弟子，下凡来历劫的。你在说什么？什么证明？哎，肉呢？哎，你给我吐出来！吐出来！我一口都没吃呢！混账！我一口肉都没吃呢！你居然全给吃了！吐出来！
吐出来，还给我！你把肉还给我！气死我了！来了。公子，我家主子有请。我约莫你们是找错人了。是否找错了人，我们自有衡量。公子，请跟我们走吧。我不喜欢别人强迫我。我也不大喜欢别人老与我说废话。带走，走。起来！干什么？哎呀！放肆！何人？哪儿来的仗势欺人的东西？敢招惹本姑娘的下人？你是活腻了还是想死啊？姑娘好大的口气啊！啊！我等奉清盛城城主大公子之令，特来请先生入府一叙，还请姑娘知趣一些。知趣？那你教教我这2个字怎么写？想见我手下的人，不管是公子、儿子、孙子，还是天王老子，叫他自己滚过来。走。哎，我什么时候我成为你的手下了？真有意思。哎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石头？你还想挨揍吗？哦，居然被你给看穿了。好吧，这是压在阵眼上的石头。为什么要在阵眼上压石头？为了抑制阵法的力量。为什么要抑制？你看，你不压着这个阵法的力量，把石头拿开，你不就一瞬间变成人形了吗？男女大防是我的原则，也是我放这块石头最重要的原因之一。你说我们2个人孤男寡女共处一院，终究还是不好。你什么时候放的？哎呀，有段时间了。什么时间？你来的第1天晚上。也就是说，我本来早就该恢复人身了。你根本不知道，压的这块石头，让我的尊严受到了多大的侮辱。不，你应该知道，你这家伙应该还躲在暗处看我笑话，想看看我还能挣扎多久吧？今日不杀你，不足以平我心头血恨。今日受这奇耻大辱，我让你样样都给我还回来！你给我出来！我的手臂！你用那么大的力！我的手臂！我的手臂
好像摔断了。我好歹也曾经当下救过你一命，疙疙瘩，你至于断我一臂吗？这就断了？你们凡人莫不是纸糊的？我承认，我是用石头压制了阵法，令你重门受辱，但我也是无心之失，却不至于断臂吧？你为何会对我如此残忍？这人本就体弱，这莫不是真被揍出什么好歹来了吧？弱、慢、将死之相。疼死我！我要死了！你该为你看过的笑话而付出代价，我不能让你这么轻而易举的死掉。我自己来就好。你这是在上演苦肉计吗？不是，方才我确实被你给弄疼了，我只是想要好好感受一下被照顾的滋味。看来是我想太多了。你何止是想太多，捉弄了我这么久，你竟然还妄想我照顾你。你再找一个我不杀你的理由。别闹了。哦对了，厨房里还剩了半块肉，你等我一下，我拿过来给你炖碗肉汤喝啊，等着啊。不必，药已经熬好了，你注意休息。念在你此前也算是救过我的份上，之前的戏弄我不会放在心上，就此别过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伤好以后。哎呀，哎呦，头疼！哎呦，哦，哎呦！你不是手断了吗？头疼什么？你有所不知，我从小身体就不好，不管伤到哪儿，头都跟着疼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呦！就是说你已经习惯了，自己忍忍吧。俗话说得好，相逢即是缘。我无甚亲友，连邻里也都搬走了。待你离开以后啊，麻烦跟官差说一下，10天半个月过后，就来到此院，给我收个尸。不过是断个手而已，何以至此？天人不知凡人苦啊！这未来的日子，我也无手劳作了，也没法上山，家务事也做不了。还有那帮恶人，待你走后啊，一定会回来报复我。罢了罢了，我也不指望你能为我负这个责。就这样吧，你走吧，让我一个人自生自灭吧，走吧。我只留到你伤好为止。我就知道，疙疙瘩，你真是个好人。啊！我叫沈离，你再叫一声疙疙瘩试试。沈离，这名字听起来不像个女人。行云听着也不像个男人啊。那不正好吗？你阳我阴，相处愉快。说不好，你脸皮太厚。还差点火候。
3个废物，连个女人都打不过。公子，那女子实在不是我等能对付得了的，她竟能徒手掰断我们的令牌啊！胡扯！怎么可能有人徒手掰断我亲生成的令牌？您瞧瞧。那个福生大人何在啊？福生大人近来似乎繁忙不已，未曾来门中。公子，我见那2人生活拮据，锁住院落，破败不堪。我想他们今日敢如此作为，定是想以此来抬高身价。公子不如先亮他们一亮，待福生大人回来以后再做定夺。哼，你这句话说的就有道理了。好日子谁不想过呀？奇人异事也难免俗。公子所言极是。过几日那2人见公子不再派人前去，说不定还会主动找上门来呢。退下吧。多谢公子，多谢公子，多谢公子。这有点意思啊，这个。小黎，你来完浮萍，帮我一个忙呗。你把那个缸帮我换个地方，就自己平时一个人也拿不动。搬哪儿去啊？就放那边吧，放那儿比较好看。放这儿行吗？哎呀，不太理想。搁那边吧。你在那边之后吧，你离墙远一点，小心别把它弄碎了啊！有完没完？哎呦，头疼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放这儿行吗？好像也不是特别理想。啊！杠！我的杠！杠子！刺剑在王爷身上留下的印记，播种。王爷为何在下界使用法术？万一因此被人发现，
何方？醒了。少美将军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怎么就不能来呀？啊？你受重伤的时候是我给你扛回来的，最严重的那个晚上啊，是我在门口看着你。你这是去哪儿啊？出去走走。走什么走？脸色惨白的，伤都没好。来，休息，快坐，不宜乱动。来，喝茶。你现在最重要的就是静养，哪儿都不能去。找我是有什么事儿吧？莫法，如果你要是知道王爷的行踪，可千万不能隐瞒呐。少美将军，我真不知道。哼，行，不知道就行。柴劈好了，柜子也擦了，床铺也重新铺过了，你还想让我干什么？你说。既然你这么大方，那我直说了。好，你说，我都可以。反正你的胳膊是我弄断的，我负责到底。还想让我干什么？这院子里的落叶得扫一下。好，我扫。哎，这个又怎么了？是这样的，这平时呢，院中的叶子我都是用手捡起来的。你坐过来。这个叶子啊，得先压一压，才能夹在书里面。不是，只是因为没有哪一串葡萄
是只结一个果的。这个凡人能听到原型的我说话，能掐会算，还会摆奇奇怪怪的阵法。仔细思量，他步步举动似乎都想把我留下来。我与他的相遇当真是偶然？得查查他，莫不是灵界放在凡间的探子？尝尝。你不是说这葡萄还没熟呢吗？特别甜，快尝尝，吃吧。16年7月30，葡萄结果9239颗，鱼籽39211颗。16年8月初9，秋雨长秋池3寸有余。这都记得些什么东西？日子这么闲吗？今年5岁3月，父母染病逝世，得有灵相助，以18僧木板成棺，葬父母于城外孤山北坡3里。年5岁5月，幼弟同染疾病，有灵拒之，幸而父母已有棺木，可开棺随葬无地。在看什么呢？在看什么呢？没什么，没什么，没什么。我睡不着，在院子里散步，给你捡了片叶子，放到你的书里了。书呢？放那边桌子上了。哪一本？桌子上那一本。那是哪一本？就桌子上那一本啊。桌上哪一本啊？你放肆！本人什么时候欺骗过你？就桌子上那一本。我先去睡觉了。在这里的日子，还是对他好点吧。
放进你手，随时醒梦，相伴朝夕，如此可笑。那个混账东西，我可是清盛城的大公子啊！他不过就是个妾室所生，竟然还敢在父亲面前对我说三道四，反了他了！他分明就是要抢我未来城主之位啊！谁是未来的城主啊？我！哦，我。小兵，公子，那方士呢？你不是说他自己会上门来吗？你不是说亮亮他自己就找上门来吗？人呢？那就再亮亮。我再亮亮，我就凉了。等不了了，本公子明天亲自去会会他。滚呐！哎。用此力道和出来的面，想必口感是相当的劲道了。好香。疙瘩，你能不能帮我一个忙啊？帮我把那个肉取下来，挂的有点高，我拿不到。哇哦，你还有这本事呢！要切吗？好，要。哇，那等一下做好饭以后，你正好把厨房帮我收拾收拾，擦擦灰。你知道你这些日子使唤的人是谁吗？我不知道你是谁。我怎么可能知道我使唤的是谁？这丝儿切的真好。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饭快好了，等吃饭吧。啊。这小袁，果然是有什么地方不对劲吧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是谁画上去的吗？我堂堂碧苍王因为一个凡人而脸红了。
疙瘩，吃饭了。跟你说了多少遍，我名唤沈离，你再用换畜生的方式唤我一次。沈离，吃饭了。王爷，烧好了。阿离，快去练兵。王爷，干仗去！王爷，该启程了。王爷，比武去！王爷，该议事了。王爷，可去军营了。从来没人试过另一种搭配，把沈离的名字和那么日常的3个字加在一起。哦。怎么了？这是第一次有人将我的名字和吃饭了连在一起说。这不就是很平凡又日常的一句话吗？这可是最后一块肉了，你要是做毁了，你可得赔。请吧。如何？好吃。你赶快去当我的厨子吧。我的荣幸。快吃吧，待会儿啊还要待客呢。谁啊？办完事儿买肉去。你让我拿这么大一块金子去市场买肉啊？你真不怕我被官府抓起来？这不行。穷讲究。来了这么多人，但我只准备了一个茶碗。大胆，竟敢对大公子如此无礼！哎，来都来了，对先生尊重一些。你们去院外等我吧。是，走。想见先生一面，着实不易呀。倒是见大公子来的比较容易。听闻先生通神灵知未来，有大神通，所以今日我想请先生给我算一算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我算，看来先生对我不是很了解啊。我乃清盛城大公子，若今日你给我算准了，下半辈子与你荣华富贵。这名利听起来甚是诱人，但我偏不占。你不要不识抬举啊！今日我想踏平你这小院儿，也是轻而易举啊。大公子大费周章的过来，无非是想知道自己何时能坐上城主之位。但老城主的寿命关乎着一城的命运，不是我不想算，
而是我确实算不出来。然而大公子说，今日想要踏平此处，我看不易。若是你想坐平此处，我看倒有几分可能。我啊！你好大的狗胆啊！大公子，大公子，您没事吧？大公子，滚还是死？杀！大胆妖孽！你可知道我是谁？我可是亲生城的大公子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呦！你来一次我可以杀你，你来第二次我依然可以杀你，懂吗？女侠饶命！女侠饶命啊！你是傻的吗？你平时在我面前装的高深莫测，今天来了外人，你却被人家欺负。我没你厉害，我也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厉害，我只是一个凡人，我最终也会生老病死，我离不开这俗世红尘。一个凡人，一点水都能将他烫伤，虽知天机，看起来无所不能，但到底只是血肉之躯，手一捏便能死掉。他到底是哪来的底气，活得这么淡定？哦，今天我这么做，是不是让事情变得糟糕，给你添麻烦了？是也不是，左右啊，这篓子也是我自己捅的，你呢，只不过是让它破得更大了一些。你到底与那人说了什么？我大致归纳一下啊，就是说，他要我做他的人，我不允，他就扬言要踏平此处，我笑他只能坐平此处，他恼我，笑他身材，就打了我。看来啊，说人身材实乃大忌。真是嘴贱。此人既固执又傲慢，还时刻盼着自己的父亲和兄弟早点死。若是青圣城交到此人手里，恐怕天下难安。你不是不喜欢占卜算卦，预知未来吗？这不是占卜，事关一个城的命运。我就是想算，也算不出个啥。我倒是看懂了他的性格，至于未来嘛，可以让他慢慢的朝那个方向发展。哎呀，沈灵，麻烦你去帮我打一点水，我得熬个药了。这要不好好治一治，我可能要破相了。你使唤人倒是高手啊。哎，你这绷带湿了，我给你换一下吧。不用了，没事，不要紧。湿了会对你的伤口有影响，我帮你换一下。换一下吧。哎，给你，来，那。啊，又被你给揭穿了。哎呦，啊，哎我头，哎我
这烫伤了，头也跟着痛。哎呀，哎呦，哎呀，疼死我了！你又想装柔弱糊弄过去？真疼，真疼啊！怎么可能这么疼啊？疼就疼吧，我不管你。你去躺着吧，我来。这药怎么弄？还是我来吧。今日我若是不在，你待如何？明明不禁打，却还要装出一副什么都行的样子。你若不在，我当然不敢这么猖狂了。可你不是在吗？你呀，看着比我猖狂多了，把我衬的都那么随和，光是你那一身彪悍之气，便令人叹服，十分帅气。我说的不对吗？没有人这么夸过我。哼，那说明啊，这些人都没有我这般的眼光。男人是。男人也没你这么实的。汤上面药膏熬好，你也要用一点。之前我说你是哪个仙君座下的弟子，你都计较的拿肉来气我。今天那帮人这么欺负你，你怎么也没见你生气呢？是因为我好欺负吗？你怎么知道我不生气啊？只是啊，收拾人这种事儿是最不能急的。你收拾他？
他不是青圣城的大公子吗？约摸着我是没戏了，但借刀杀人可以试一试。借我这把刀？也不能处处都劳烦你呀，别的刀也还立着呢。你打算怎么做？不急，我跟你说啊，这收拾人啊，就跟喝药一样。起不来。我只是想问，你不齁得慌吗？不，我喜欢这甜。是因为日子过得太苦了吗？哥哥大懂我。嗯，沈离，沈离，干嘛？明天陪我出趟门吧。哦。哎，为什么你让我陪我就陪啊？因为我可爱啊。哦，哎呦，哦，哎呀，我堂堂青圣城大公子，未来的城主，哎呦，竟然被人打了！我长那么大，我父亲都没舍得打过我呀！哎呦，哎呦，亲爹，亲爹，亲爹，不行，这个仇我一定要报。福生呢？福生，把福生给我寻回来。是，快去快去！往下一点。哎呦！二公子，探子来报，大公子去了西边的一个小院中，探寻一位名叫行云的术士。坊间传闻，此人能算天机。我这个哥哥呀，想的城主之位，想的都魔怔了，坊间传闻竟也信了去。奇怪的是，大公子似乎是被赶出来的，回去后便将跟随而去的护卫都打了一顿。锦乐府，这青圣城老城主有2个儿子，但一直也未立少城主。他一心挂念着已过世的妻子，所以对那个嫡子诸多包容。但顾承瑞从小就骄纵，性格跋扈，难担大任。这锦乐府啊，是2公子顾承锦的府邸。他与顾承瑞性格截然不同。青圣城很多大臣极力推荐2公子当上城主。这些年来，2位公子之间积累了不少的仇怨。想要对付顾承瑞，这把刀可是世上最锋利的一把。你看起来淡薄，但实际上什么都知道。昨晚前确实一点都不知道，但要对付人，真的要提前做好准备。何人在锦乐府门前？方士行云求见2公子。方士，好大胆的方士！你可知我平生最厌恶的就是尔等招摇撞骗、妖言惑众之人。如此，2公子可称在下为谋士。谋士行云有一计，欲献给2公子，可助2公子成大事。我为何信你？昨日大公子欲寻此计，而未得之。若是2公子有心的话，入府再谈。
鞭子。行云，怎么了？想什么呢？没什么。好似见到了一位故人。算了，都不重要。等一下，我先寄于二公子，你在屋外头等我一会儿。行，这人间的事，我本也不该参与过多。不过日后你若是能得到顾城锦的庇护，我也可以安心的离开。真薄情，一心想着离开我。论薄情，我还不请你。你做什么？别动我的荷花！哎，你这裙子，是不是？谁在欺负小何姑娘？没有，我没有啊！他还敢逼迫小何姑娘！快，你们几个，保护小何姑娘！快，来了！别过来！快，走，赶紧喊人！来了，过来，快救小何姑娘！这边。你们凡间女子最重视清誉，待会儿几位侍卫过来，被他们看见也不太好。要不我先带你离开这里吧。快点！去哪儿啊？只能遁地而行。遁什么？遁地。快，就是他！就是他！这贼子竟敢劫持小何姑娘，真是大胆！就是。放开他！赶紧放了小何姑娘！放开他！放了他！快放开他！就是。吵什么？她裙子掉了，先让你们家侍卫躲开。下去。是。怎么了？我腰带掉了。我这就送你回去。
你呀，真是片刻不得消停。哎，你该不会是看上人家姑娘了吧？你有病啊！我只是好奇，那城主二公子为何要豢养妖灵？不过算了，也不关我的事。倒是你，为何不顺势留在府中？哎，你这……沈大王，你看啊，还得是人家二公子给了我这么多钱。你看，今天可以买肉吃了。这让我怎么离开？唉，罢了，看在这么多天相处的情况下，就再护他几天吧。等等我！12、3年了，你再不醒来，我就老了。不过，应该很快了吧？你很快就能醒来。12，我明日再来看你。顾长锦，顾长锦，把门关上。顾长锦。你又在忙公事啊？这么晚了，怎么还没睡啊？我想你了，睡不着。我陪你看书好不好？我保证不闹，我乖乖的。真的？真的。那好吧。在你身边，我最是安心了。哎，公子，哎呦，大公子，景岳府啊，他们还挺会找地方的啊，让本公子受如此大辱，躲到哪儿都没用。公子，那两人本事了得，不如什么？啊？嘿，你这个废物啊！你自己没能耐，还想让我放了他们？我没说放了他们，那不如什么呀？不如不要惹他们了。我属下告退！你这个废物，你给我滚！我再也不想见到你了！你给我滚！哎呦，先生，大公子。你为何事如此愤怒啊？哎呀，先生，你有所不知啊！有一对妖人，哎呦，有一对妖人竟然欺负到我头上来了。他们还会使那种妖兽，你知道吗？那个棍子呲一下就飞过来，追着我打我屁股，那把我打的呀！大公子莫要惊慌，那些只不过是寻常的法术罢了。这还寻常啊？我猜测那两位也就是普通的异人，待我着几位方士，帮大公子除去便是。好，如此甚好。我要让那两个妖孽看看，他们算什么东西！他们打我屁股。我约莫是等不到果子成熟了。行云做的东西那么好吃，他种的果树结的果子应该也很甜吧？
我必须在3天之内离开，不管行云这里变成什么样子，我也不能再留下去了。到时候只会让事情变得更糟。顾承瑞的威胁尚能在锦月府避开，但灵界的威胁，哪是一个凡人应付得了的？若是没有那婚约，我就不用逃婚，也不用这么着急着离开，我就可以。沈丽啊，这院子中的阵法被我改成了吉凶之阵，一到晚上尤其厉害。你要没什么事儿，不要来前院。你出门的话，也要告诉我，我跟你一起啊。你为什么要改阵法？不就是为了你跟我能踏实的睡个好觉吗？